喜欢你的，希望你越来越好。我在北京想对秦明说，回首复兴终不负你。我在江苏苏州，我想对秦明说，看好你哦，多吃点小龙虾。还有祝秦明每天都开心。嗨，若云，你好，期待你更多优质的作品，也希望未来你在演员路上越走越远，加油哦。常州等你，我想请你吃龙虾。我在巴厘岛，我要吃回大堡吃龙虾。我在安徽，我想请你吃龙虾。宝哥来四川，请你吃十斤满碗小龙虾。宝哥特别棒，怎么吃都不胖。我在陕西西安，快来请你吃三秦套餐。我在江苏，带你一起来吃龙虾。我在河南新乡，我想请你吃龙虾。我在马鞍山，等你回家请我吃龙虾。大宝，我在安徽，向你挑战吃小龙虾，敢不敢应战？我在天津，宪哥最棒，法医收视长虹。我在湖南，我是一枚天线宝宝，希望法医秦明收视长虹，宪哥加油。我在河南，天寒地冻，想做宪哥的宝宝，祝法医秦明收视长虹。天线宝宝祝法医收视长虹，祝法医秦明收视长虹，祝李现以后的演艺生涯越走越远，开开心心每一天，爱你哦。